系。唔该，你更合肥啦。你们是黑豆吗？这么大颗的。听说我是真的。我是红豆，我叫红小豆。我是珍珠，我叫李建勋。酒吧里面有个酒保和你长得很像哦。那就是我啊。那我晚上去酒吧找你啦。我被吵了。还没到吗？不要啊！